嗨，大家好，我是林海洋。来，我们来看一下哈。哎，你知道全天下有钱人很多，对不对？但是呢，像这种有钱到这种哈，你都没有办法想象他的钱从何来，对不对？这种就很难得了。我们来谈一谈呢，最近呢，当然哈，他在上个礼拜一哦，他就突然间就走了。2022年呢，其实走了很多的名人跟艺人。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他算是名人之一哦，但是呢，其实他的行为呢，你说他像是政治圈的人吗？他是每天追着政治人物跑。你说他像艺人吗？他跟艺人关系也蛮好的。然后呢，台湾最红极一时的怪咖，不幸辞世，有隐情吗？我觉得这中间应该是蛮有隐情的哈。我们等一下来看一下，我今天要爆料一下，来，我们看一下。好，阿弥陀佛哈。阿弥陀佛是谁？阿弥陀佛是许纯美哈，当初大家记得吧？许纯美，她还有一个呢，哇，那个叫做 Tony Chen。好，等一下我们来好好来分析一下这个抗议天王呢，哈，很多年轻人不懂他了哈，也不知道他，在21日清晨，礼拜一清晨呢，柯士海被人发现呢，沉尸在台北市的北投区的建国哈，来，在建国街的前山公园哈，那。篮球场旁边的车呢？他的车子，他后来以车为家，200亿身价的人呢？中年才66年，才66岁。他最为经典的就是，他都会站在受访者的正后方举牌，让媒体难以忽视，因而被封为抗议天王。他只要是政治人物出现的时候，他就一个牌子举着，然后站在那个人的后面。所以大家都认识他，都知道他叫柯士海。好，柯士海呢，在早期的时候呢，20多年前他就开始出名了。那当时呢，他身价非凡哦，真的是很多媒体每天追着他跑，不管是什么样的媒体都会追着他跑。那红到红极一时，那真的他的知名度哦，比那些什么政治人物还更有名，比艺人更有名。来，我们来看一下，好。现在呢，发迹他怎么样发迹的？我们来看一下，柯志来哈自称出生台南的地方呢望族，分得5000多万家产以后呢，在台南呢开建设公司。后来他在35岁的时候，靠着买卖呢法拍屋致富。那柯士来也会在受访时提到呢，自己还投资电影拍摄，与镜头颇有呢渊源。他甚至还成为呢。多格威斯面的主角，好，不管怎么样的话呢，哈，你看他其实蛮有喜感的，哈，这个人后来他因为很瘦，你看他年轻的时候其实还蛮有喜感的，哈，所以他那个思维跟人家一般人是不太一样的，哈，来，我们来继续看，好，那大家称为他叫柯大哥，好，这个柯大哥有很多的经历哦，来，柯世海呢，是以经营呢房地产哈闻名，1987年，就是民国76年的时候呢，在济南路、开封街、杭州南路等地哦，拥有12处学生宿舍，哇，这个都是什么好地段？中正区的好地段，济南路你知道吗？开封街、杭州南路都是补习班林立的地方哈，大家知道哈，那时候大家要考大学、考高中，全部都在那边补习哈。租房间的共有400余人，向他租房间的房。这个学生啊，然后呢，家境困难的都还给予折扣，学生们呢也因此都称他为柯大哥，而不叫他房东大老大。其实应该说他在那个时候是正是盛极一时的时候，最是呢，因为你知道他为什么来了这么多房子吗？大家一定很好奇吧？5000多万怎么可能买得起台北那么多房子呢？对不对？你想想看，济南路、开封街、杭州南路。那个地价有多贵呀？现在呢，买一间哦都要5、6千万了，上亿耶！那怎么是可以弄了400间房间可以租给学生呢？来，我们继续看。好，1990年呢，台湾的三怪咖来了。好，拜1990年呢，年代呢，台湾新闻媒体蓬勃发展的所势呢，那个时候台湾的媒体真的是蓬勃，非常蓬勃发展。然后呢，柯士还最初靠着在司法新闻。这个主角呢，背后灵的举牌，
薄板面闻名全台，因为它的高知名度呢，当时常与呢同期这个同期作风呢独特的许纯梅Tony Chen 合上综艺节目，他也等于是综艺咖哈。他们三个上综艺节目，我们都快笑翻了。许纯梅就是到后来大家都很清楚嘛，因为他的几段婚姻都跟那个比较年轻的少他二十几岁的，他本来我先讲一下，许纯梅本来嫁给日本人，他的先生过世离世以后呢，他的公公他分了很多的家产，所以他每一次他秀他的。秀他的房地产的地契给大家看的时候，大家都是很惊讶，说：“哇，这许纯梅怎么这么有钱？”他说：“他何止这些，他还不止那些。”那柯世海呢？他是怎么发迹的？他是拿了那五千多万呢？他是去买那个法拍屋哦，所以呢，他一间一间一间这样买下来。后来呢，你知道在济南路啊，有没有什么开封街啦，杭州南路那个地方大家都应该很清楚嘛。那地方就是很多的，就是台北车站前面全部都是什么，就重庆北路那个重庆南路那一区嘛，就是全部都是呢，补习班，所以呢，很多学生呢跟他租房间一间一间哈。那所以他的发迹两个人发迹是不太一样的哈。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呢，这个三个怪咖哈，那当然许纯梅哈跟他哈是在全台是非常闻名的。好，这个两个综艺咖哈，真是很天才的一对宝哈。这一对宝哈，讲到这两个，我真的是都快笑翻。大家都很清楚嘛，许纯梅后来呢，她的小男朋友、小老公，都是小她二十多岁哈。来，我们来看一下。怪诞的富豪两人组呢，许纯梅与他同样有雄厚的财力背景，时常同台，还会上演比拼财产的桥段，就是比谁的财产比较多。然后呢，柯世海甚至将许纯梅写入自己的竞选歌曲中，不管你讲的美不美啊，都怕那上流美，他自称上流美，大家都。许纯美自称上流美哈，那他们这些怪诞啊、荒谬的行为呢，成为当时电视荧幕上的一大风景。其实呢，收视非常之高，那真的是很多综艺节目呢争相聘他们上节目，尤其是许纯美啊，那个无厘头啊，还有如花，我的天哪！我那时候正在电视台哈，我是有种每一个电视台，我那时候有四个固定的电视节目的时候。我看到许纯梅，我都快笑翻。我讲句真的，你知道他自称上流美，但是我想到他的一上一集节目，他拿二十万哦，你知道吗？二十万让我们都觉得哇，真是我都情以何堪呐、啊！他一集拿二十万，你看钱多好赚呐、啊！上吴宗宪的节目，上很多很多的综艺节目他的要求是一集要拿二十万。但很多人也是争相聘请他上去啊，为什么？收视第一，因为他敢秀，然后敢搞笑，然后很诙谐，然后呢，他什么都敢讲哦。那其实跟柯世海一样，那柯世海是什么？拿着一个牌子，只要是政治人物出现，只要是他觉得这个人是他想抗议的，他就在他的背后当背后灵哦。然后呢，每一天呢，几乎都会出现在政治人物的背后，甚至有很多呢是名人的背后。来，我们看一下。好，来，我们看到他，看到没有？柯世海。好，柯世海2004年的时候参加马拉松，穿着超人装哈，率先冲出，看到没有？哦，他的装扮永远都是吸眼球的，眼球一定是会盯着他的。来，接下来我们继续看。好。那柯世海通知呢媒体爬上呢官渡桥拱呢，等媒体拍到呢，又才要自己要下来。他就是永远都是发媒体新闻稿，媒体就非得去拍他不可。他永远他很厉害，他的那种这个异于一般常人的思维。你说我要发媒体新闻，如果我搞这样的话那媒体根本都不想来。那是不是林海洋要自杀了？对不对？林海为什么要去跳这个海啊？对不起哦，我不会游泳。那我说下面是不是要一个游泳圈啊？是不是还是要一艘船啊？还是有个救生艇啊？是不是？所以呢，
他永远都搞这种啊，真的是大家都觉得非常不可思议哈。那虽然他现在是不幸过世啊哈，但是想到他那个点点滴滴啊，讲句真的哈，是无人能及啊哈。来，接下来我们继续看，2005年的时候，亲民党主席宋楚瑜呢出访大陆呢，独派人士呢并未如预期到中正机场抗议，只有柯世海到场抗议，随即呢被警方架离。他你看，整个呢。一堆人架离他，你看他被他把整个人把他抬起来了，因为他说你就是呢亲共、哦、不可以、哦、所以呢那个时候宋楚瑜还是呢、哦、去拜访了大陆嘛、哦、那所以呢他就去机场抗议，你看他什么事情呢，他觉得他不开心，他不高兴，他觉得这样不行，他就是完全呢可以做到让连警察整批出动来抬他，你看整个哎七八个人抬他，一个人呢抬大轿一样。来，我们继续看。好，再接下来呢，君悦饭店的住客，当年君悦饭店里有两间特殊的房间，别名为流浪狗指挥中心，听过没有？你知道他哦，这个叫流浪狗指挥中心，里面呢摆设与其他房间并无二异。不过呢，这里被一位台北市民长期承租下来。这位呢超级大市民不是别人，就是以捍卫流浪狗自诩的柯世海。他长期住在君悦饭店的这个房间里面，他说是流浪狗的指挥中心。你知道他圈养了多少狗？1000多只、2000多只。真吓人哈！你说他是不是有钱也蛮有爱心的？那花了很多很多的时间跟金钱。来，我们继续看下去。好，他就是做那种别人不敢做的事情，也别人不会去做的事。好，头号大敌柯世海呢，让不少官员面露难色。来，从陈水扁时代乃至马英九哈，这个主政的时候，台北市环保局、建设局、教育局等局处首长都会与他交过手，反正谁哈都要跟他交过手就对了。他没有当大官，但是他的名声都却赢过这些大官，真是吓死人。总统也好啦，哦，市政的首长也好啦，哈、哦、啊、立法委员也好，然后或者县市首长也好，他几乎他的名声都盖过他们。哦，真的是哈、哦，这个英雄盖世一样哈、哦，吓死人。来，接下来我们看，好，1000只的子弟兵，马英九在市长就任前一天呢，哈、哦，接见沈世宏的时候呢，劈头就是一句，打算如何处理流浪狗问题。然后呢，当时马英九呢便提醒沈世宏呢。柯世海向他表示呢，将率领他1000只的子弟兵流浪狗呢，在隔天市长交接日啊，把车队开来市府呢，普天同庆。他的1000只狗要带来，1000多只狗要带来跟市长普天同庆，抗议市府流浪犬呢政策的问题。他说你都没有去关照这个流浪犬，哦，那我在帮忙收流浪犬。所以呢，他就要把这个子弟兵全部呢用卡车载来1000多只哦。这个就是他哈、哦，所有呢哈、哦，为什么他会这么出名哦？原因在哪里？他做那些哈、哦、完全没有人会去做的事情，而且做没有人敢做的事情。来，接下来我们继续看。好，阿扁，2005年的时候呢，柯世海呢带着呢心爱的牛阿扁，讲到这个就很好笑。去总统府抗议，没想到结束后牵着牛去228公园喝水洗澡，被台北市政府违反水利法开罚50万。你不能在台北市政府哦这个228公园喝水跟洗澡，不可以。然后他提出行政诉讼，但以败诉收场，牛则被市政府送到平科大安乐死。一头牛叫阿扁，那他去抗议啊，这头牛也很可怜哦，就这样被安乐死了。结果他开罚了50万，没有赢哈、哦。那这个，当然就是百姓呢要跟这个民不与官斗嘛，那你跟官斗就很困难嘛。哈、哦，我常讲说哈、哦，人家在位你不在位嘛，那你民不能跟官斗嘛，那一定斗不赢的吧？而且你去228公园喝水洗澡。这在哪里洗我是不太记得了，因为太久，时间太久，隔得太久。来，接下来好，我们来看一下
亡我宁，事后柯市还认为呢，当年的台北市长是马英九夺走他的牛，因此呢，同年国民党中常会呢，马英九及王金平发表党主席政见呢，柯市还一大早就冲进国民党，当面向王金平大叫，叫马英九还我牛。好，过程中呢，保全呢与柯市还拉扯，也造就了他的招牌口号"马英九还我牛"。所以那个时候呢，有一个口号叫"马英九还我牛"，柯市还的。马英九还你是这样来的，我想年轻族群应该是听不懂然后那年纪稍微大一点的朋友们应该都知道，柯世台当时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他就那种无厘头的冲撞派来，接下来我们继续看，是属于那种你没有办法想象他下一步会做什么，也不知道他明天会做什么，也不知道他下一个小时到底会又干出什么事情出来，真的不知道，我们完全没有办法抓住他所要做的每一个脚步，不知道，这不是常规所能够去判断的，这样大家知道吗？没有办法用常规那个逻辑去思考的。来，我们来看一下。好，动物抗议始祖柯世台呢，擅长用动物来抗议，曾带着狗啊、牛啊、猪啊等动物乱入各种场合，还会在电视台进行访问时，在受访者后面举牌，成为当年的 SNG 连线时必见的风景。几乎每一家都可以看到他，我们当时都觉得哇，这个人是谁呀？到后来都知道就是柯世台，反正只要看到 SNG 后面有看，然后在采访也会看到他，任何一个场景几乎都会有他，因此呢，被各大综艺节目仿效，让柯世台呢斜杠成为综艺咖。所以你想想看这样的一个怪咖其实跟许纯美一样，许纯美当时呢红起来也是一时的。我们都那好几年的时间也是非常之红，后来还有如花嘞，我的天哪，那几年简直就是都是他们的天下，每天都笑翻天了，我们反正就每天看电视就笑翻天。来，接下来，好，看到了没有？连这个什么都来了。好，柯世台带着一只大鸵鸟呢，到总统府前抗议司法不公。大鸵鸟，你看到没有？还真有趣哈，他反正都会有纸啦哈，他会拿着一些纸哈来抗议，然后他也很厉害哈。来，接下来，你看他的牛，看到没有？牵着只黄牛扁呢，到呢桃园地院前逛大街，你看他把牛带到桃园地院去逛大街，然后这警察呢就坐在那边，他也拿他没办法。来，接下来，好，那你看他带着这么多的狗，来。以流浪狗保护者自居的柯世台呢，带着流浪犬呢，在台北市议会大门口呢前溜达，这些狗看到了没有？所以呢，你他也穿着西装嘞，啊，打着领带嘞，看到没有？带着流浪狗嘞，还戴着手套嘞，啊，这一副是大老板的样子的，是不是？看到了没有？所以呢，其实呢，讲到柯世台大家都应该。如果年纪稍微大一点的朋友应该都认识他了哈，因为欠这个哈，因为欠税哈，一度被管收的柯世台到台北地检署按铃控告，法官、检察官等人并带六只螃蟹到总统府广场抗议，执法官、检察官横行无理，害他被关了28天。他说哈，这个螃蟹哈会横行了哈，说这个司法横行了。所以呢，他就带了六只的螃蟹去说指控司法法官、检察官横这个螃蟹横行。你知道他为什么后来呢日趋式微的原因是什么？因为他健康也出现了问题。来，我们继续看哈。好，柯世台呢带着呢鸭群前往司法院抗议司法不公，法官阿爸，阿爸，鸭子叫阿爸，引来远景在一旁注意。不让柯董呢趁机带着鸭群冲入司法院，你看一群鸭子，哎，我的天哪！他要讲司法阿爸，他就带鸭子去，好，那他说司法黄牛，他就带牛去，带黄牛去，所以呢，你想想看哦，他是脑袋瓜其实还算蛮好的人，他会用动物来比喻很多事情，而且呢，你知道他每一次的抗议哦。都好像是都有准备哦，并不是没有准备哦。但是他那个牌子哦，他都自己亲自做的。来，我们再看，好，带着什么猪仔到教育部抗议，
柯世凯将抗议字条贴在呢猪仔的身上，可是猪仔完全 不受控制，在教育部大闹一场以后，费了好大的劲才把猪仔带离现场。好，那他抗议什么呢？就是教育部啊，应该说教育的，就是我们的台湾的教育呢，哈，没有非常的好，哦。那这个猪仔他为什么要这样抗议呢？我们也不知道他为什么要这样抗议。反正呢，他每一次想到的点子呢，都是用动物来处理，哈，哦。来，接下来，柯世凯的条款，柯世凯呢，当时常在法院抗议，甚至与人扭打的情况，也让司法院催生了柯世凯的条款，为他特别催生柯世凯条款，对于在法院内举牌扰乱秩序者，会展开拘捕行动，首开对个人进出法院的限制。所以呢，后来柯世凯他就不准那法院不准他进入哈，因为呢，你在里面呢骚扰别人的这个办案哈，就是法官啦，或者检察官的办案嘛。好，那接下来看到没有，跳上车来。为求阳光呢，柯世凯呢使出各种手段呢，还曾经跳上刘太英的坐车的引擎盖，肉身挡车，更多次在法院公务机关门口呢和人上演全武行。而他会走上这条路，是因为1990年间柯世凯涉及多起官司，不满法院相关的判决，因为司法判决他觉得不公。那司法不公以后呢，他就开始了在司法院里面呢开始大闹哈，然后呢，大家应该很清楚吗？司法如果判决下来，你应该是要上诉而不是用闹的，但是呢，他就是不断的在引起大家的注意，但是越是这样子的话，对他其实越不利了哈。来，我们来看一下。柯世凯攀在地检署铁门上高喊司法不公这件事情哈，大家我们当时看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呢，其实所有的媒体都聚焦在他身上，所有的媒体都聚焦在他身上，因为他当时有很多的司法案件。好，那至于呢，这些司法案件呢是怎么样形成的，没有人去追究，因为他就是抗议司法不公。好，那接下来，因为恐吓案呢遭通缉的柯世凯在台北市被逮捕，然后呢归案时呢情绪激动。高声抗议呢，声称遭司法迫害，到底是不是真的遭？有没有去恐吓别人？那我们就不知道哈。那因为这个恐吓案哈的形成呢，它是要有具体事实的哈。讲到柯世凯的一生哈，我们实在是讲不完的哈。所以呢，花莲县长被捕呢哈，被补选民进党的头目津贴案呢，在花莲地检署开庭侦查。承案检察官呢李子春一早呢骑乘旧机车哈，然后呢到法院准备开庭侦讯事宜。柯世凯也特别赶搭早班车飞机呢出差到花莲，追逐李子春的机车狂奔，只为了上镜头。这个怪咖哈，其实跟许春梅有点雷同哈，这两个人思维哈是非常行径非常怪异的，而且他是不按牌理出牌，他为了这样是干嘛？这我也不知道对不对？好，来接下来，好，那这个呢，他一生呢，我们来看一下，他一生总共呢谈过9次恋爱，结过3次婚，那第一次的婚姻好像很短。大学教授刘平华，两人后生了一个女儿，维持3年就告吹，然后第二段婚姻也没有很久，说台硕的林志玲，4个月而已，那段婚姻我们都很清楚，那也是所有家暴。然后第三任呢交往了一位很年轻的，就是两人呢不仅论及婚嫁，还在拍好婚纱。那这个带他到司法院前呢，弟呢事先申请，不过两人最后不敌廖女父母反对，婚约还是破局，没有真正结婚。因为他妈这28岁的女硕士廖心如，这女孩子长得还蛮漂亮的，那后来好像
两个人的感情也破灭了。那我想呢，他每一任的婚姻哈，他应该都是付出不少代价哈。那我们可以看到呢，他到2013年的时候呢，柯世凯在他的公司哈。柯世凯在他的公司呢担任助理8年，小他31岁的林思嘉结婚，隔年与林思嘉生下儿子皮皮哈。柯世凯说，4年来我每天照顾皮皮，现在上幼稚园，由妻子全天照顾他回到公司上班。那这是他的第3次婚姻，2013年，上一任没有结婚，因为他父母亲反对哈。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柯世凯呢，其实他这一生当中呢，跟一般人是不太一样的哈，那我们就不再讲他其他的。不过这个人呢，哈的一生当中其实是很戏剧化的，非常戏剧化的。那这样的戏剧化，从200亿的身价到后来呢，哈不胜唏嘘的晚年，才66岁。好，我们可以看到呢，哈他申请了2000万的贷款，交九任女友，结3次婚。他日前为了呢，帮妻子林思嘉投资事业，申请2000万的贷款。为此呢，两人于去年8月协议假离婚，并找朋友协议书上，冒签见证人。岂料近日柯世凯却因与老婆吵架，林思嘉提起要带儿子离家出走，担心真的离婚的柯世凯竟然跑到警局自首，伪造文书，并提起确认婚姻官司诉讼。我不知道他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做。如果你当时帮他签了2000万的贷款，而这个太太如果真的要走的话，那你当时就应该要确认说他会不会离开你。如果你看又是一桩乌龙的婚姻，好，所以呢，他的太太累数钱都花在小姑了。林思嘉指控呢，柯世凯年轻的时候赚200亿元，都是由小姑柯宝珠管理，然后现在却连21万元的罚金都不愿意帮柯世凯缴。之前呢，甚至每天呢拨电话要柯世凯赚钱，但是小姑每月只给我们一点生活费，我们过得真的很辛苦。先生为了节省，甚至一锅饭可以吃好几餐。因为他好面子，隐忍不让外界知道我们的痛苦，这是他第三任太太说的。那到底真相如何呢？我们是真的不知道。他死的时候呢，是由他的姐姐发现，在他的车上。他的一生的传奇呢，就这样走了，从200亿到身无分文。然后留下了2个孩子。好，那2005年，他还2度呢角逐花莲县长，国民党派出谢深山，亲民党提名时立委呢傅昆萁，民进党则提名卢伯基，而柯世凯也是参战，最终拿下20000多票的选票，一度成为话题。他当时也去选花莲的县长，所以我在想他其实他对政治是有热衷的。但是基本上来讲，他如果说他好好经营他的那个租赁事业，那房子好好经营，那他不要这样子做抗议天王，我想他的人生就不会像现在这样子。好，我们不管他这一生走下来是如何，但是呢，还是给予他已经走上太多的，已经回到天上去了那也希望他一路好走。我们就不再讲了，因为后面还有很多东西我们就不讲，因为其实人走人死为大嘛。那他的一生的传奇呢，也让人家瞠目结舌。那当然许春梅现在呢学佛了，所以呢最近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消息。那我觉得每一个人的人生是自己要创造的，是不是？不管你曾经多么风光，多么有钱，多么的你看啊，多少的政治人物也一样啊。多少的企业大佬也是一样啊，对不对？有钱有名望的时候呢，要珍惜。所以呢，我常讲说，你如果有钱有名望，要珍惜自己的名声以外呢，还要珍惜自己的钱财以外呢，多做些社会公益。
那多做些社会公益的话呢，我相信呢，福报就不会那么快用完。很多人就不懂得什么叫福报，好、哦，福报不会用完的话呢，你就会活得更好。好、哦，我觉得钱呢，它不是唯一的，哦，因为很多人有这么多的钱，但是他不懂得怎么样去帮助别人，也不懂得怎么样去多种一些善果。所以呢，其实呢，善因跟善果是非常重要。这个因果的循环哈、哦、是永世不灭的。所以呢，其实柯世海呢，他自己种下了一些恶果，他并不知道。哦，就是说他这样的抗议，然后加上对司法哦的一个方式，对他来讲就是很不好的一个状况。那至于呢，他相信他的家人姐姐或妹妹把钱给他的家人，结果他的家人对他到晚年的时候，居然连饭都不给他吃，这也是他很可悲的地方。所以我常讲说，哈，一个人要信任另外一个人的时候呢，应该要留点自己的后路。真的，不管夫妻也好，兄弟姐妹也好，家人也好，都一样。你看到没有？很多人呢，跟父母亲拿不到钱，砍父母的也有，砍主父母的也有，杀兄弟姐妹戏强的也有，对不对？哦，夫妻呢，为了钱呢，互相厮杀的也有。所以呢，我觉得呢，万恶之源来自什么？来自钱财。真的，万恶之源来自钱财。所以千千万万不要贪念。好、哦，那柯世海呢，他的一生呢的传奇呢就此落幕。给我们的醒思是什么？就是我们要循规蹈矩的，不要太过于稍微循。大家希望我今天要谈的就是说，大家希望呢能够稍要循规蹈矩的做人做事，而不要呢像柯世海这样子大起大落。因为呢，其实他的传奇的一生呢，给我们很多的醒思。还有许纯美也是一样，有钱的时候呢，你很风光，但是你有没有想过，你落魄的时候怎么办呢？对不对？好、哦，那你落魄的时候没有人帮助你。我告诉各位，有钱的时候呢，深山，你住在深山，远亲都会去看探望你。你穷的时候，你住在市中心，没有人会来看你，没有人会来探望你。自古以来都是如此，所以呢，啊、哦，一定要记住一件事情，多种善，多种善因才会得善果。所以呢，不管你今天是德高望重，或者是名望多好，多么有钱，都要多做善事，这才会让我们的人生呢过得更有意义。哈、哦，啊，做大官更要做大善事，啊，大善人很多、啊，我们可以看到大企业的大善人非常多，对不对？好，谢谢大家，不要忘记帮海洋老师按赞、分享、开启订阅、按下小铃铛。我们也祝福呢，柯世海在天之灵呢，能够呢赶快的，阿弥陀佛带领他继续转世。他帮助了很多流浪狗，也帮助了很多人。希望他这一世虽然这样子就走了，也希望他转世的时候能够让他更好一些。阿弥陀佛，拜拜。